我都没有踢满那没差。哎，谁犯规？啊？我都没有踢满那没差。这刚刚是违例还是犯规？啊，这样，好球。彩中三分出手，35号一个篮板，进攻篮板。好了，继续守，继续抓自己的。这边一个上招，这边一个上招，再守。可以，好球。对着对着，不要抄，对着对着，不要捞，对着。中间，中间脱身，来切。球，打掉。拜拜。 35号一个出手，53号一个进攻。掉去。5分钟，大表5分钟，带走，打掉，好球 ，nice。53号一个进攻篮板，然后一个出手。好球啊！50号一个防守篮板。好球 ，nice。23号一个出手进，2号一助攻。男生等下帮。现在看得到，18加11加5。半场就20多分。球。好球！加蓬卡好哦，那空气卡位在干嘛？ 打掉！再抢，再抢！这么近，不要抢啊！不要传啊！帮他，帮他，帮他，帮他！手不要下！拉点滑，开始有人滑掉了。再手，再手！三分球，硬数三分球。相对我们不利耶，打快也是打快。不算。等下你要注意里面3秒。旁边正好严了。3秒，还没有记到。大表呢？大表，等一下哦。4分钟，3分钟，大表3分钟。篮板，抓起来。开启了，哎。 看球啊，看球 ！Nice。23号一助攻，53号一出手。好，快看球啊！好球！下了！篮板！再守！2分！喂 ，A1， nice 哦。一条手部。啊？你是穿 N1 还是穿什么 ？N1，他进，出手进，然后罚球一个出手。再打！35号一篮板，再打！35号一出手，再打！35号两篮板，好球！35号两篮板，然后他也。好球，再来！好球！要对场上。音速示范哦。很罚，慢慢罚，放松。好球！16跟最后几个分钟。大表1分钟，没关系。大表1分钟，找人手不要看，不要看。35
前面。好，再走。滑了，太滑了。这边多，有点停下来，这边多，应该可以打完。也没有在下。要突，好球。裁判，前面。有点辛苦。 30秒。裁判，打掉。啊！然后53号一个助攻，30号一个助攻，然后他等下还有。Nice。